自然堂品牌方到直播间，想帮大洋哥贴面膜，但老实的大洋哥坚持要请示完老婆再贴。你去打电话，你去打电话。我跟你说，他打电话要打二十分钟、三十分钟，知道吗？没事没事，别管。先给你，你先给我贴这两个这个贴。你店里每件百叶都是用了我喜马拉雅5128米冰川水，因为冰川水它是小分子水，正常的水的话分子量是12到15个，而我这个小分子水分子量是3到5个，因为它分子量更小，所以渗透力会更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经过半小时的反复确认，大洋哥终于回来了。啊，这个我媳妇跟我说了，可以贴，可以贴。你是我的宝贝，想你的滋味，眼眼作祟。我给你贴，不用贴了。不贴，不贴，不用贴了，没浪费时间。这样卖货呢？过不完了呀。我媳妇说没事，工作上没事，工作没事，我媳妇也说没事。贴，不贴了，那别浪费时间，好不好？别浪费时间。自然堂的128块钱啊，一盒、两盒、九盒、十盒，50片，128，刹车！128到手50片，这价格打得真香。我刚才媳妇说的没事，贴没事。小杨哥是用清洁泥膜，品牌方在一旁看得瑟瑟发抖，因为一分钟前他答应了这件事。李女士，也可以。给我试也可以，不是，要不这样啊，姑娘，你确定是给你试可以？可以，那我先给他试一下，试完给你试也可以。免免吗？你跑来了，来，你给我回来，品牌都跑了。好兄弟们，不来我给你9.9块上车了。9.9给你上车，你不来，这不行，这不行，这不行啊！低了这个价格。不是你跑来了？我就是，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的很。这个白泥呢，可以帮我们有效的清洁我们的毛孔啊之类的一些闭口，还有我们的草莓鼻，差不多我们16岁以上的所有肤质都是可以用的。接下来品牌方报价84一罐，小杨哥拿着50米大刀直接开砍。办什么？一瓶，两瓶，再给兄弟们来一个。哇，7点斤，3包。再给他兄弟们来，想一样试用装，试用装回去试，不行这些直接退。上车，88两罐，88到手2罐泥膜，3包洗脸巾，外加2片试用装，可以先试后用，不满可退。我的妈，你拿个消毒液地方，我看看这样子。水。小杨哥带货资源洗头水，粉丝一句不测不买，大杨哥被整得怀疑人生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以为这样就完了吗？万万没想到小杨哥还有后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苏醒了，猎杀时刻。不是老杨啊，乌龟有洗头水，抢个今天99，2瓶，3瓶，补充装3，大补1瓶，2瓶。我说体验装少了，我今天直接给你来8袋体验装，回去先用体验装，不行就直接退喽。99到手3瓶洗头水，3袋补充装，2只发膜，外加8袋试用装，可以先试后用。这东西不能涂啊，我感觉我眼睛突然变小了，我眼睛搞小了。小杨哥带货粉底液，刚听到涂上这个可以变成肤色，皮肤偏黑的小杨哥也忍不住要试一下。这变色容易啊。是不是不黄了？你看，顶我这个水，你这边皮肤好黄。
黄的了，那黑黄，别怕伤我自尊，我被人伤透了。我这个皮肤真的，我涂什么都假白。不懂，你这是怎么涂的呢？你不要乱涂，影响别人。嗯，真不错呀，不假白。嗯。接下来遮蓝光测试也顺利过关，质量着实可以。哎，确实有点啊，确实有点遮蓝光。128，抢个今天。一瓶，两瓶，再给你们来遮瑕。哎，你们给你看，他们落色的这个遮瑕一个就79块钱，就这个。好，如果不满意，我们专门是多加了一瓶。如果不满意，你开一瓶，然后你觉得不好用，然后你可以把这个给我退回来。7天内啊，7天。主管，你感觉不行，把剩下的退了，主要还是全部退了。你可以留着那。好、啊，这瓶很有信心，很有信心，太牛逼了。79.9到手3件，可以试用一瓶粉底液，不满可退。不得不说，老板真大气。你听说过奥利奥组合吗？奥利奥！就在今天晚上，明星李晨做客小杨哥直播间，在线人数高达170万。今天你来了，170万，170万。陈哥也是诚意满满，直接给粉丝们送上了重磅福利。这个螃蟹啊，那叫一个字香啊！炸！这人还是活着呢，一个人不就是没煮熟吗？你火没开呀、啊？谢太太的螃蟹。六月黄已经是这样了，这个螃蟹已经是这样了。你们想想，你们九月提货的时候，螃蟹是长什么样？没得留油。公蟹325，母蟹225。今天在小杨哥直播间，10只268，第二天238。兄弟们，记住了，你收到是这个蟹卡啊，9月22日之后打电话取这个盒子，同城配送。一边五只公的，一边五只母的，中间一瓶真蟹专用水，一把金剪刀，加一瓶这个蟹醋呢，是经过很多大厨调制音乐。对，有死的，请不用慌，联系我们客服，立马无条件。谢太太由黄教主代言，精心做好每一只蟹，268到手10只，肉质鲜甜，回味无穷。很多网友质疑，杨爸是医生，那为什么小杨哥上学时期会穷得差点吃不上饭？我爸不挣钱，为什么呢？我爸不是医院的医生。不是那种拿工资的医生啊，他又不是专家，他叫什么呢？他有一句话叫江湖医生啊，是那种医生，是就是他有只是有个小证。当年我爸爸在浙江是怎么治病的啊？就是一个小诊所。我去我爸那边基本上都是一些就是赶时间呐、啊、或者是农民工啊比较多，就是很多啊就是赊账啊，就是哎我医生，我下次徐医生，我爸姓徐啊，徐医生下次给你啊。那我爸都说，哎，好好，那我爸不记账，从来不会记。我妈经常骂他，你能记得住吗？你说你那记性，你能记得住吗？我爸曾经跟我讲过这么一句话，因为我问他的，我说你怎么人家不给钱你就走啊？人家都不认识。我爸说，人家也是打工的，都懒。当时我也没想那么多，我就觉得啊、人家可能打工的吧，是吧？但是我现在了解我爸了。也许正是杨爸和杨妈的善良，从小影响着小杨哥兄弟俩，如今苦尽甘来，两个儿子都成家立业，并且独当一面，这也许就是送给父母最好的礼物了吧。有小杨哥测试卸妆膏，竟然搬出了全公司的化妆品，品牌方直接懵了。还没完，接下来的操作直接让他怀疑人生了。怎么用？有这样行不行？老妹，别紧张，没事啊。我没，哎，你直接说啊。不知道，我没这么画过。你妈妈还是很有自信的，兄弟们啊。哟，干净的，厉害！卸妆非常的快，而且干净，而且很好乳化。卸完之后呢，然后脸也不会紧绷，这种皮肤的感觉是清润清润的，而且卸的时候我可以全程睁眼。你今天给我答应一个这个要求，这两个先用，感觉不行把这个退了。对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129，两个，是不是？再加两个这个。学生准备20000单，79块9找到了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？我好。